我差点赶不上我自己的婚礼。我真的是醉了，我还在不紧不慢的拍视频呢。我可是浦东 T2，我在虹桥 T2，这不闹呢吗？哇，没有回容器，这不让我登机。天哪，真的是造孽啊！对着买机票，看看我这大包小包。好了，去上海了啊！这丢三落四，刚才这包落在人家这里了，人家又喊我过来拿的，差点这出师未捷啊！还没有真正出发呢，就开始丢东西了。这个上海虹桥9点50的这趟车检票了，进站了。这看视频的姐妹们，你们也帮我盯着点哈，看看我这一路上有没有东西又忘了又掉了啥的。我可能看不懂。来，给我小的。刚去了个洗手间出来，那个 T2是在哪儿？过来找个工作人员问一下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一下 T2是在哪儿？机场 T2啊，右转直走，然后是需要坐地铁还是？就直接就过去了还是？哦，好的，谢谢啊。它这个是直接连着的，这里就是机场。你看看，出来看看咋回事。T2就在这里，看，这里面写着 T2。哦，上海可以哦，这真的是乡下人进城了。那原来这个虹桥站就和 T2航站楼在一块儿呢。那个工作人员说直走就到了，我还在寻思那咋回事嘞？这个走廊是什么情况？哦，是广告，真的是一副没有见过世面的样子。我还以为这是啥呢，这全都是大屏幕的广告啊！姐妹们，我的那个围巾去哪里了？我明明记得我走的时候还特意说我要带着那个围巾。那么好，问题来了，我的那个围巾呢？这得亏没有带着阿呆送给我的那个比较贵重的礼物，这还了得？门都还没有出就已经不见了。那这个是我的全部家当了，这个行李箱，这个包，后边这个包，这个包还在，围巾呢？刚刚过完安检，这里有个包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包，后面还有一个包，一共4个包，都在呢，手机也在手里。我终于来到了这个机场的电话了，我现在去看一下这个出发的这个航班是在哪里去检票的。找到这边很不容易，走得我出了一身汗。我真的是醉了，我还在不紧不慢的拍视频呢。我可是浦东 T2，我在虹桥 T2，这不闹呢吗？哇塞！我要马上坐这个什么地铁什么的去浦东 T2，这不造孽，家人们，这不造孽了吗？我过来问一下。哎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去浦东 T2要怎么走啊？啊，浦东机场。这是快线啊，这里直走。好，来，谢谢啊。哎，好的，谢谢。这，天哪，造孽了！我他妈还在跟个傻逼一样在感叹，我靠，这么方便！我出了这个高铁站就是机场，走几步就到了，时间充足。这尼玛，我真的是醉了！天哪，有个小姐姐来帮我买了票，我也不知道咋买票，这真的是乡下人啊！他们真的好好。哦，好的好的，没问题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哦，他真的好好啊，还叮嘱我坐到几楼，找哪个站台。天哪，谢谢。咱就是说，咱行走江湖10余年哈，这个毛病是一点都不改那是不可能的啊！这又是搞错机场了吧？得亏是时间充足，还能转过去，有可能赶上飞机。这要是卡点来的，直接就拜拜了您嘞！从这儿到浦东机场还要40多分钟，1个小时呢。谁脑子不好使？就是我。谁是傻逼？就是我。天哪，这种话说出去，那不都让人笑话，让人耻笑？这简直就是我的奇耻大辱！好不容易坐上这个也算是机场专线吧啊，它叫什么市什么专线，
我这个轮子一直是滑的，它没有刹车，我就给它握倒了。虽然有点占地方，但是比较安全哈，它就不会再滚来滚去了。我这个婚礼去参加的也挺牛的哈，就是我要出席我本人的婚礼。然后飞机的话，差不多就是我们要到迪拜，我来要去迪拜转机嘛，就是加转机什么的乱七八糟的，好像要飞20-30个小时。哎，这是多少公里呀？也不知道，等下查一查。搞笑的是什么？我差点赶不上我自己的婚礼，这不造孽了吗？终于好不容易再三确认来到了正确的机场，还好这次时间比较富裕，能赶得上。家人们，终于来到了正确的机场哈！现在我就去找个大屏幕看一下我是在哪里值机。现在刚好是可以 check in 可以行李的时候哈，赶紧的吧。先是这个哈，EY 先去迪拜了。找找 J。我这身后这边这个位置，然后还有这边这个位置，都是一些就是叔叔阿姨的团哈，他们应该也是去迪拜的，因为我刚才听到他们导游在开会什么的。哎，你好，我想请问一下EY867是在这儿？对。哦，那谢谢啊。啊。经济还是公关？经济。啊，好的，谢谢。一波三折，正在这里买机票呢，回程机票没有回程机票不让我登机，天哪，真的是造孽呢！在这买机票呢，买个可贵的，要1万多，到时候退扣费要收我140块，那也行了，赶紧的吧。终于过完安检了哈，天哪，不容易，这一波三折的。刚才的牛奶又给我扣下了，我在那边直接喝了4袋牛奶。国东方航空公司好的，谢谢。直走靠右拐，哦，这是一个大飞机哎。直走靠右拐，在这边，这儿哦，哇，终于坐下来了。这个还有枕头哎，还有毯子，看出来是长途了。现在这趟飞机呢是从中国的上海起飞，中国时间6点半会起飞，然后抵达阿布扎比。它那边的那个是什么时间咱也不知道哈，是凌晨12点钟05分。但是这趟航班是飞了9个小时035分钟。哦，这个时差呀，我应该到时候到了西班牙的时候会浑浑噩噩的，因为在阿布扎比的时差和中国的时差不一样，西班牙的时差和阿布扎比的时差又不一样，所以这个到底怎么算的，我现在是脑子一团糊涂。安全航空商务客机会员返回来，请随身携带各种品，勿妨使干扰飞机等设备及关于等设备。他们这个飞机餐那是相当的难吃，这怎么着也是个阿联酋航空啊。这个有点像我老家喂猪的那种米糠，然后搞了一点面包，虽然难吃，但是人家考虑到营养均衡，还搞了几片菜叶子。我本来想着是点点红酒的话，等一下好睡觉，结果那是愣生生没睡着。我这是从上海飞出了好远好远啊，穿过了很多个国家哈，看越南、河内、缅甸，还有孟加拉，还有印度，还有尼泊尔。说到尼泊尔，就想起了白老师啊，也不知道他在尼泊尔混得怎么样啊，有没有发财？哦，对了，我这趟飞机不是到迪拜，是到阿布扎比。阿布扎比的话是阿联酋的首都哈，迪拜只是阿联酋一个出名的城市，阿布扎比才是真正的老大。这趟飞机呢，我飞了4570公里，飞行时间呢9个多小时哦。我在飞机上还看到了打雷，你们看这边电闪雷鸣的，这是一片云彩呀。飞机餐那么难吃啊，他们可能是担心那个饭读不到我，所以最后他们又补了一刀，来了一个更难吃的三明治。那我饿呀，没办法，那得吃啊。报这个团一个人多少钱？8600，哦哟，也不是很便宜哈，挺贵。来回机票就占了大头，来回机票很贵。上海的，直接从上海过来的。哦，可以，挺好。你们哪里的？我山东的。去的地方挺多呀。我以前去的我是到不是走到蓬莱，蓬莱，然后那个还是退休舒服，我压力大呀，我还要得做事呢。对呀，你们怎么赚钱呢？对，就是够生活，挣不了什么大钱。我们不行，我这样的话，我得就是有的时候玩也玩不尽兴，还要惦记着要赚钱啊。对，是啊，就是不开始还交社保啊什么的。对啊，我也还没交到。我不是疫情的时候去大理待了3年吗？那个时候还有一点点存款，都待得不安心不舒服，就是哪怕就是够花，都会觉得你只出不进嘛，就很难受。有的时候很焦虑，睡不着觉。是，
也想退休。我知道要67岁退休。欧洲啊？我不知道啊。法国要67岁，我那天去的。但是在欧洲我不知道，他们那边我不知道。我那时到法国的时候，我们一个碰到那些法国人，他们说67岁有的是要当心点那个需要东西。对，被偷了警察还不管。对，不管。现在已经是3:53了，上海时间中国北京时间3:54。对啊，就是4点了，3:53，是相当于还在昨天，但是北京时间的话就已经4点钟了，时间到了，准备要下飞机了。你们在直播？没有啊，我拍一点视频，没有在直播，拍一点视频记录一下。你们在这边玩的开心哈？好的，好好玩。我上一趟飞机那个凳子太硬了，我是一点都没有睡呀，而且吃也没有吃好，那个饭很难吃，现在又饿又困。Hello, sorry, I want to know this. Where I can go to this flight? Go straight, right? Okay, thank you. 8点出来，再找这个登机口。Sorry, excuse me. I want to go to gate B. Go down and you can see this Arabica presented by. Yeah, there. That's right, yeah. Okay, thank you. 这是我的第一趟飞机，4000多公里，飞了9个多小时，终于抵达了阿布扎比。现在是凌晨，然后凌晨2点钟我还要继续飞。那迪拜的各种公子公主们，他们在哪里？王子们在哪里？还不赶紧出来接接我！言归正传哈，我有点想去厕所，但是我打算要找到这个登机口再去。前面有个白袍子的，看到了吗？B16马德里，西班牙，我来了。这儿不可以躺下了。这边西班牙这个检票点真的是有意思，进来了已经，我先躺着啊。我来这儿找了一个比较好的这种沙发，还可以眯一会儿，但是也不敢睡呀，生怕错过了飞机。你看他们这些人全部都已经躺了，包括我隔壁的大哥睡得真香。好了，最后一程了，再赶完这一趟就到西班牙了。是愣生生的没敢睡觉啊，生怕我稍微一合眼，这趟飞机就已经飞走了。我在泰国经历过这样的事情哈。这趟飞机呢是从阿布扎比飞往西班牙的马德里，这个路程的话一共是3700多公里，具体的飞行时间呢是7个半小时。像是阿联酋，它是一个大的中转站嘛，它连接着北非、中东地区、欧洲地区，就是亚欧大陆往欧洲走的话，基本上都会路过这个阿联酋，要不是迪拜，要不就是阿布扎比。我整个人真的是都飞懵逼了，我都不知道现在到底是什么时间，然后我到底多长时间没有睡了，咱也算不清楚。往西班牙飞的路上就开始破晓了，天亮了呀。天亮了之后，他们就开始提供早餐了。他们有2个选择，一个是甜的，一个是咸的。我吃不习惯甜的饭，所以我就选的这个 omelette。这个的话，它看起来也很奇怪，上面有一圈绿油油的，这个是什么呀？我要了一杯茶，放点牛奶，放点糖什么的。经过了整整1晚，还真的是挺饿的。它这个菜来吃起来好像是放了牛奶，有一点奶奶的味道。这个是土豆，这个是烤肠，里面有一点水果。因为太饿了，我勉为其难的都吃完了。我感觉是个甜品。我们路过法国的时候，还看到了好多雪山呀，特别壮观。这个时候就已经进入欧洲的领空了。刚刚路过法国。哇，这个窗外真的太美了，好好看啊！Oh, 1 year. Yeah, how was your feeling about Asian? It's great. Yeah, just awesome. Yeah, the technology is amazing. Super friendly. The food is delicious. Yeah.
Actually, I came to Europe before. Last time I went to France, and I prefer like an Asian night market, that kind of culture, you know. Totally fair. Yeah. Like in European, especially my boyfriend, his hometown, he stay in a small town, and in the night quiet, right? Very quiet night. Yeah. 这趟飞机还送了一个购物袋嘞，这上面写着就用环保的什么塑料袋做的这个购物袋是给的礼物啊，这个是可以带走的，我就装到我的小包里面。那个雪山之后，我们又看到了特别厚重的云彩，非常有可能这云彩下面的城市正在下雨。到了西班牙了，这西班牙人都说西班牙语。Hello, sorry, luggage here. Yes, yes, yes. 行李在哪里呢？在这里。这自助取行李是这个意思吗？我真不会了，西班牙语啊。我行李呢？工作人员也没有，那么好问题了，我的行李在哪里呢？找个大哥问一问。不是呀，这个是动车呀。大哥问一问，什么情况？我，哎，不是呀。Passenger flying USA due to special security procedures should be at the boarding gate 2 hours before the departure time. 什么情况？这个大哥问一问。我的行李呢 ？Baggage and exit。不对呀。什么意思？大哥们都很忙，都在赶车。我现在问一下哈，刚才来了一趟车，这车开走了我的行李，我坐走了我的行李去哪里去？过来有个大哥问一问。Hello, sorry, excuse me. Do you know when I can get my luggage? Check-in luggage. Do you have a connection? Where? Just here. Yeah, you can get your bag here. Yeah, I have to take the train first, that's right? fine. Yeah. You'll get your bag Okay, here. thank you. Yeah. This is the first time this kind of experience. 我也是第一次见到要先坐地铁，然后再去取行李的。找到行李在的地方了。好了，家人们，成功落地马德里，西班牙。我现在赶紧去住宿的地方。这疯狂的时差，还有疯狂的这个多热闹，现在都是浑浑噩噩的。现在已经来到了西班牙，本人的欧洲生活开始哦。我要先找地方去搞点欧元，搞点钱呀，一点钱也没有。等下去搞点钱，然后坐巴士去住的地方哈。欧洲这边打车都是很贵的，啥家庭啥条件，肯定要坐巴士的哈。我找了一个 ATM 机，用银联卡取了一点欧元出来，然后我就来到了这个地铁站，开始研究地铁的路线。我的手机是没有网络的，我连着机场的 WiFi， 因为明天还要赶飞机去波兰呢，我就不办卡了。他们有游客卡，一天10欧，就是不限量。这个一天的卡价格还要合适一点哈。如果一趟一趟的坐，那也挺贵。我看看这一天卡怎么买。在这边这个机器这儿研究一下。还是来人工这边吧，比较安全保险。还是在这里买方便，他们是按天算的，就是每天到点就结束了。然后这个的话，我只能买2天，因为我买今天的话，今天过了12点就结束了，我就买了2天的。因为这个卡的话就是17欧2天的时间，那我就不得把这个地铁票钱做回来，来个什么马德里地铁各大地铁站一日游，每一个站都去坐一遍，这样才不亏嘛。不，咱这叫节俭，这叫充分利用资源。因为我是没有网络的嘛，只能用机场网络。我提前下载好了离线地图，把这个路程什么的全部都查好。我现在进入了无网络状态，准备要去住处。这路上人好少啊！我住在机场附近哈，因为明天还要赶飞机去波兰嘞。西班牙有点冷，我应该把棉裤再穿上。阿呆没有来西班牙哈，因为我来西班牙主要就是在转机去波兰的，他平时还要上班，就没有必要再让他折腾一趟，我自己过去就得了。我没有买连续从西班牙飞的机票，因为那样太赶了，太累了，所以我打算在西班牙停留1天，歇歇脚。我还可以自己在马德里玩上1天嘞。在跟阿呆碰面之前，再好好看看欧洲的帅小伙子。人呢？天哪，这个人呢？什么情况？这很少见到有人哈，大家都去哪儿了？路上有大哥，我看这个大哥在健身，肌肉男，看看在这儿很有不得了，
今天是周五呀，他们不上班，感觉好像不上班。你看这边都是店，都关门了，好像今天休息。这边也是一个步行街。现在是西班牙时间4月18号上午10点钟，同一时刻呢，我们国内应该是16点钟，下午4点左右。这里看起来好像是一个小步行街或者小市场的意思，有一些这种店，就是可能今天是什么日子都没有开门哈。先去住宿了。